就是想帮我加一点葱花啊，加点葱花，好，加一点辣椒，好，另外这个就是我们的花椒油啊，花椒油，起锅前的时候花椒油再进来，哦，起锅前花椒油再进来，要淋一下。在型男主厨吴秉承协助下，也是型男的台北市长蒋万安亲手完成这一道爱妻料理鸿运麻婆烩鲜鱼，还晒恩爱的说，只要是他煮的，老婆都爱。夫人最喜欢的是哪一道菜？只要是我做的，他都爱。哇哇！太爽！这里是有台北的厨房美名的龙滨商圈，迎接农历新年到来，商圈连续17年举办年货大街活动，从生鲜食材到南北杂货应有尽有，要让民众一次买齐。我们龙滨商圈这边呢，最主要的最主要特色就是生鲜为主，那我们的所有的鱼货都是早上去基隆的康巴店批货来的鱼货，是最新鲜的鱼货。那我们这边的话，除了鱼以外，蔬菜水果都有，鸡鸭鱼肉都有，来我们龙滨一趟，滨江一趟，所有的过年食材通通一次买足，哦，不用再去其他地方，哎，南北货也都有，所以这是我们的特色。台北市长蒋万安表示，回到熟悉的龙滨商圈就像回家过年一样，龙滨商圈不止食材齐全又丰富，还有浓浓的文化气息。我们龙滨商圈哦，不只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台北厨房的美称，这边你可以买到不只是新鲜的鱼货、肉类、蔬果，你要买肉、买鱼、买菜、买火锅料，一应俱全，都在我们荣滨商圈，而且非常新鲜。除此之外，大家也看到我们威远兄饱读诗书，让我们这个荣滨商圈非常有文化气息。恭喜008号。8号，立刻抽出这么幸运的。蒋万安还在现场抽出幸运儿，获得最能代表龙滨商圈的海鲜鱼货大奖。蒋万安强调，先前因为疫情影响许多摊商生意，因此希望在年前举办年货大街，可以吸引大量人潮，也方便市民采买年货，平安过好年。是一个便民的做法，就是希望大家能够在过年前买一些生鲜的食材，好好的料理，跟家人享用。龙滨商圈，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有传统市场的亲切，也有五星级的食材，这就是我们这里最大的特色。所以欢迎告诉所有的好朋友，趁这个期间赶快来采美，一应俱全，应有尽有。蒋万安也向在场摊商与民众拜年，并发放发财金，吸引许多民众抢着索取及合照，现场热闹滚滚。龙滨商店街方面表示，从即日起到1月20号，年货大街将延长营业到晚上7点，除夕当天也营业到中午。欢迎台北民众在年节前夕把握时间，到龙滨商圈采买年货料理食材。另外，台北市商业处也串联各大年节商圈举办抽奖活动。民众只要在1月20号前到台北七大年货商圈与萌兔合照后，至商业处“我是商业人”官方粉丝团指定贴文完成相关步骤，就有机会抽中多项家电好礼，最大奖是 iPhone 14。邀请民众多来商圈走走逛逛，感受台北浓厚的年节魅力。荣滨商圈年货大街，新年快乐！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